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优特奶上一期无聊。今天呢，是我们的认真生存的第十一集。那你们看看，我找来了谁？他是常年以来躲在我们的这个叫什么？屋顶仓库的一只小老鼠。嗨。大家好，这里是安天天健。今天我们和先生来玩，我好想吃哦。蛋糕哎，我想吃。干什么？我只是想喝酒，我在听喝酒来。多谢，太多咖啡了。我看我还有什么？我好像快没牛排。既然他都说我们快牛排了，我们今天就来做养殖场吧。对啊，来吧。你还是做过几只蛮有钱的。那有什么要给我的礼物？就是这个，是超狂的。好，那我的真难干之帽。我花费了，你知道吗？我花费了快要30等帮你付这个哦，然后剩10几等才付我。都帮你哦，对，嘿，做什么就好，来干事件嘞，走吧，耶、yeah ，要封了，太糟了，我的也封了呀，而且还快坏掉，有矛盾，对哦，对，难怪我就想说，左边应该还要拿什么，我的铁嘞，哦，在楼上，有通关吗？好好准备，没关系。今天我们来游童的家里，我拿了，是来做一天的做出工的，什么东西也不用的，我还不需要你。今天睡一个觉吗？对啊，你要睡什么颜色？我还在帮你做准备。前面这个是我刚刚在啊，睡的。之前准备的时候就到了 ，OK， 那我早上吧。算了。给你啊，盾牌。等一下。所以今天我们目标什么？今天目标养殖场啊。奇怪。不要，那是我的妆，不能烧。哎，干嘛啦？你有病啊？你是很无聊是不是？来，给你铲子，一起挖泥土啊！铲子有了。挖到这一层就好。盖那么大应该就很大，对，这样就很大。我觉得我们就盖在这吧。对了，我还需要栅栏门。我们一共要盖几个温馨的家？牛、羊、鸡、猪，就这样吧。我没有要养墨鱼了，好，就这样吧，4个，是利用水桶吗？有啊，给一下，好，哎呦，你做什么？干嘛？你做什么？啊？我笨哦，笨你。我给了啦，你要不要拿？等等，你捡起来了。好了，我先来盖哦。我们盖多少？整多少？这么多里。你要去啥？等等，我们一起玩，怎么没有？我不常用玻璃啊，
玻璃瓶子吗？那也没有。玻璃瓶子有吗？有，那是前玻璃瓶。好，你要干嘛？做茶。哦，茶，好。我直接拆一小子了。上面那个。可以了。好，你拆吧，反正我之后再砍回来就好。你有看我后面那个很神奇的林场？后面有个林场，对啊，还有相关的林业哦。这里，好，那就直接拆两张，我就拆两张，两个都放在箱子里。好啊，好啊。刚刚这个都是谁？我看到鸡了。哦，我们还有鸡的，所以就啊，不用哦，对，好，我有带吗？有，我刚刚拿几颗。OK OK OK。有蛋吗？我刚刚这边有，这边有十颗。OK。好了。那我觉得感觉，那我要继续铺泥土吧。你需要帮忙吗？我不需要。什么？什么？我搞什么？我上了会笑。有啊，有搞。上了吗？上了。OK， 你搞了？嗯，没有吗？对对对。没关系啊，不用搞这些，没关系。嗯。哦，有啦，我有。在门口睡觉前，你可以拿着稿子玩。真的没有关系。哦，我还记得太阳来的时候超强，然后我还给他十件。现在有钱。然后那件我自己拿给。呵呵。来，明天给你交换。走吧。还要去帮他。你的小鸡塔就在我家正门口，嗯，不错。我先去解决这件事，找个人。别人不就是我吗？没有，我说不定就是你要害的。嗯。好。我说不定就是害的。他就说：“哎，其实不是我，不是我，光光光光。”哈哈哈哈哈。下来，下次可以找太阳。哎，你们就是。哎，有个洞哎。嗯。要太吗？不要，改天吧。我觉得后面的空地就差不多这样吧。要不要盖个养殖场？对。我把这水冲起来。能别别别！养殖场。对，就帮爸爸下两个具体的。哦，对啊，我现在就是。等一下。这样，我挖沙子。哦，好。其实沙子我是去另一个地方挖，不是来这。我通常都很爱破坏离我家很远的地方。我觉得其实要做到一百级，真的也是蛮快的。就是一直做吧，应该是要有基础做。对，就是要想法。你习惯玩生存吗？就是生存系列。好。哦。有。那我想你。很无聊。很无聊，我就玩了。该做事情都做了，好无聊，那就玩了。感谢你。我觉得玩那种玩笑，反正就是之后就是。不是创造永远的机器吗？
我都是挖两个啊，这样子浪费，而且中间这个你不知道有没有。可是，通常一个矿不可能只会在单一，它都会有一坨矿脉，而且一坨矿脉通常宽都会超过三格或等于三格，所以我就用三乘三，而且这样看起来比较酷。新潮。我觉得这些类似我的，我的什么，我的代表作，看啦，有画画。有画图啊？有啊，超多。箱子里没有啦，是我刚挖的。可以的。我把我几乎全部都给你。两组。对。怎么了？不够吗？够，我想说两组不够吗？居然，好跳，好跳，踩小麦，好，有了，还好这边没打屁股，对。你说哪里是你明天一定要去教堂？对，前面有香菇。你要告示牌吗？要告示牌吗？对。对对对，不用。机会一直有嘛。所以机就在这，下面就是拿他们的，叫什么？鸡蛋。对。那砸得出鸡吗？可以啊。哦，有一只。那我们不是还要一只？哦，又有一个鸡蛋。哦，这些鸡好会生哦，是假。哎，它不会沉在下面吗？我记得它们会游，可是小鸡我就不确定。小鸡被冲下去了。哎，很怕。哦，我知道为什么啊，因为这是半格啊，你用玻璃片，这是半格啊，所以它们就会在半格，然后就不会溺死。所以你应该要用就是全部的方法，就是这期休息到这边吧，等一下继续看你。好啊 ，OK， 没跳油上来，能看看能跳不跳？那没关系啊，你有玻璃吗？对，不，我都说是玻璃片。好哦，那么。再去挖玻璃，要吗？还是？其实我觉得你这样放着干嘛？啊，好浪费啊！没关系啊，我觉得它其实待在那儿也 OK 啊，就是它只要下蛋，漏斗就会拿到，不错啊，这样也 OK。他又跑回去了，他又上去了。好，那先到这边吧。好啊。那我们先说录吧，等一下再跟录一下。嗯哼。对。那先到一半喽。那我收尾一下。好啦，那今天这些实况差不多到这边啦。多谢我们连线，那就按你手机。重念。好。聊了不了吗？哦，好，那今天的视频差不多到这边结束啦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那就在影片下方点喜欢，然后并且订阅我们。然后呢，栏杆不止会来一集，下一集应该也会是他。好啦，那我们就下期再见喽，大家拜拜。